熏还是从扁到筋吗？因为这样子就比较顺子。还是说因为那边比较快感？因为主要是如果墨是因为我们从这样子浓浓浓浓化到淡嘛，所以从那边再慢慢下来就很顺。一般熏染需要等它干吗？前景的药哦，因为那个，所以应该是让它比较干再来，比较干，再熏。但如果有些血瘀的也未必啦，只是说如果我们比较规矩的这个称法的话，就是因为让它线条很明显嘛。如果有的像比如泼墨啦、血瘀的，也依照那个需要性。